别将就一下，就吃点冒草哈。这也太寡淡了么？好想吃肉哦！都还等不了，我见垃圾桶在这车里。哦，中了大头赶上，这是啥子肉？我来尝一下。这味道咋有点奇怪呢？哎呦，啊，我肚子好痛，脑壳也好痛哦。此处竟有只藜炉，嘿，请一下。人，你啥子屁造型哦？我们人相遇，胜似有缘，你就跟我一起回宫吧。我这是穿越啊！回宫以后就不要戴你这西瓜皮了，从今往后你就是一人之下，万门之上。鬼！说吧，你现在有什么愿望，我都会实现。我想测新鲜的嘎嘎。那就封你们为嘎嘎死，为我的爱猫带回新鲜的肉。还要得嘛！这个鸡肉送回宫头，对不对？都臭了，是不是应该跟古人一样，想一下保存肉的方法哟？哎呀，你们脑壳都是巧的。我们这里带只鸡回去，到宫头再杀，不就是最新鲜的吗？妹儿飞，你的新鲜嘎嘎。我穿越过来后，身体一直不行，我看这个肉只有下辈子才吃得到。现在妹儿飞也走了，这个肉咋办嘛？我们把它炒了嘛？你还说啥子哦？这个是诛你9命的事情的嘛？我想了个办法，我们找个人把这个肉每隔1天都炸一次，一代一代的传下去。娃儿嘞，炸肉这个任务就交给你了，你一定要把这个肉传承下去。好嘞，娘。您有新订单，请及时处理。炸鸡排，这是好多年的肉，管你妈，丢进去。你的外卖。老辈子，老辈子，你怎么了？哎，我刚吃这个肉，我肚儿痛，我昏过去了。这个肉感觉都臭了，像是上周的。啥上周的？起码是去年的了。不止，我感觉岁数比我们还大。啥子哦？没你们说的那么新鲜。